这一个无限风暴在眼中，我们现在早上要出发去 Lorry Bay 打球，现在很早，天气已经有点凉了。然后看装备已经装好了，准备出发。我们今天早上临时少了一人，看，剩我们仨了。他准备一个要搞摄影的意思，所以带一个白包。 过了布鲁蒙特，哇塞！这劳瑞贝，我们去打个球，开车过去2个小时，打场球4个小时，开回来2个小时，今天一天8个多小时就交代了。这球场多伦多以北，靠近布鲁 蒙特。我们现在到了 Lorry Bay 了，大家看到我身后的这个 clubhouse。 大家看一下，这是 Lorry Bay 的 clubhouse。现在差不多要到秋天了，风景还不错，树叶开始有点颜色了。但是这是我们球车。我们现在卸包，今天 Ocean 要打黑 T， 我跟傅老师可能会继续打蓝 T， 然后看看今天打的怎么样。走了，走吧。大家看看这个球场有 yardage book。 这比较先进，翻开看一下，什么是 yardage book， 就是告诉你每一栋往哪儿打，到障碍多少码，果岭有多宽，每一栋每一栋都有，很专业。哇，对着湖打。First tee。啊，右转。Parking green。 继续右转，这就是让我们练，人家都有人在开球了，哇，有点冷啊，挺凉的，挨着湖边。我已经昨天准备好了破 V run，练练推杆。现在。 第一栋发球台，欧胜要从黑T开球，打409。我和傅老师也许打蓝T，那就是390。打 silver 就402。It doesn't show it on there, but on the right side of the fairway here, you see the weed, the grass. That's a berm is ground under repair. Should you go in there, you get a free lift out of that. Two club lengths onto the fairway, no closer to the green. If you go over that, it's out of bounds. When you get to number 4 and 5. On the left side of both of those fairways is a total penalty area, white staked. You go in there, it's a two-stroke penalty. Two-stroke, I think. Pull the ball out onto the fairway, two club length. No closer. 看着要对着那个树打。那我们就是2号是吧？2号的话，倒沙是225，倒沙。Cover 沙坑255。 左了，195页。我也学人家一个看一眼，左边有沙坑，右边有沙坑，打中间。哇，这沙坑打得也很棒哦。好，哎，哟，一点都不转，没有转，没线吗？一点线都没有。应该有线啊。我这摆球是有线，往这边。嗯。 有线呢，起码一个洞，我觉得。啊，呀，抓大了，抓大了一点。好，推，漂亮。好，推。二吧。现在我们打第二洞，第二洞是另外一个四杆洞，左边是水，右边树林，球道看上去有点窄，顶峰。蓝 T 打333码。 这一栋有点难度，现在欧胜开球。现在欧胜第二打154顶峰，漂亮！哇，太棒了，这什么状态？我天呐！好，现在傅老师第二打，好球，Go Go。 啊，短了一点，139。
嗯，135了。135，140没问题。多打一号杆。我操！140没问题。职业选手 Howard， 第二杆。好，打一个小费。哎呀，费得有点多。短点，停。下去了，小费又进沙坑。为什么要费？我是对着左边打的。大了，再回来，哎呀，没下去。好推，漂亮漂亮，非常力度非常好。有 OK 吗？OK， 应该 OK 了。量一下啊，超级高对吧？不是，你得要那个买一个长一点的那个杆。哎呦，我家伙，有点多，不往回的。干嘛？给你 OK 了，你不 OK， 没到是吧？那你别着急。到了。到了就行了，到了就给你了。这个，好的。哎呀，咱也认真点吧。好推。后边你那么容易，你帮我推啊？你这个不好推，我这个好推。我这个就是个直线球。人家那个 Roger Cup 那个且看呢，都推不进去。那是手抖了，不够力。我看那边看下坡特别大，差一点，187，我的老球杆试试，顺风180，打短一点，太久太右，你跟 Ocean 差不多一个位置，我怕沙坑，好漂亮，好球啊，可能也短了，还在前面。你踩到人的线了，没？滑板，正中间，绝对正中，没看见那个 ，sorry。嗯，看不见、这个。你看到那小 marker 了吗？就是没看到那小 marker， 像树叶吗？不是，这个就是那个，开爆的 marker 吗？对，小木头的。Go go go go， yes yes。哎呀，认真看一眼线，啊，拉了，往这边走了。这是400场的第一个五杆洞，79，什么距离，法师？我现在这是480，你那边也就400啊，差不多470、480左右的样子的五杆洞。这个洞是五杆洞，要打到那边，看吧。稳的落在球道的中间，你可以对着最远的那沙坑打。嗯，哦，好了，就跑了。好，没了，走吧。用力了，没事，我。哇，在长草里打小鸡腿，这玩意儿不就是干这个吗？嗯，这不叫 rescue 吗？嗯，不就是救命的吗？哇，这球拉左呀，往右边再打。好球。我打到沙前，打个五号铁吧。五号铁，逆风吧。嗯，现在傅老师第三杆，逆风123。侯顺这杆听声音不错。哎呀，右边了。好球。非常漂亮。OK， 停不住，但有点套。对，好球啊！
停不住，停不住。现在这是第五洞，是一个四杆洞，366码，右边树丛，左边比较开阔一点，果岭周围有沙坑，应该算是相对比较简单的一洞。沙前啊，原来这个沙坑在球道的中间，其实球道两边都能走哈、啊、对，声音不错啊，主要是长草球位。我准备打到果岭前，打到果岭前就可以了，没有区别的。看我这传统老杆，对，敲出去。这是专业打法啊，高难度。哇塞，这个角度！哇，这一月无限风光再险峰，71，五十，不是你得要打80。哎呀，打出来！骑左边比较好，距离要够，距离要够。好球 ，Thank you。好球，哇塞，哇塞，出去了。下坡，后面的同志不用着急。好，先上后下，先上后下，漂亮。哇，差点撞旗。我一看他的球，我自己的线看不见了。转转转，哎呀，不转，再乱推一个，好推，哎呦，这有了，哎呀，左边高，这边高，那当然了，现在是第六洞。五杆洞，蓝 T 480，球道两边遍布着沙坑，是一个略微左拐一点的洞。现在 Ocean 开球，好球。欧胜第二杆，有点剃头，好漂亮！这个照打太漂亮了，好，好球！去哪儿了？进着树，没打中，走了，好球！撞击，哎呀，接的不错。漂亮，这沙坑打得真好。球，我给带个线啊，大下坡。成了，力量小，力度不错，力度不错。哎呀，差一点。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大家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点赞、转发、留言、评论。谢谢大家。